朋友，你到过黄河吗？你渡过黄河吗？你还记得河上的船夫拼着性命和惊涛骇浪搏战的情景吗？如果你已经忘掉的话，那么你听吧。啊，朋友，黄河以他英雄的气魄出现在亚洲的原野，它象征着我们民族的精神，伟大而崇高。这里，我们向着黄河，唱着我们的赞歌。望黄河滚滚，
黄河，我们要学习你的榜样，像你一样的伟大坚强。这里我们要在你的面前献一首长诗，哭诉我们民族的灾难。黄河之水天上来，排山倒海汹涌澎湃，奔腾叫嚣使人肝胆破裂。
它是中国的大动脉，在它的周身奔流着民族的热血，红日高照，水上金光迸裂，月出东山，河面银光似雪。它震动着，跳跃着，像一条飞龙，日行千里，注入浩浩东海。虎口龙门摆成天上的旗阵，人不敢在他的身边挨近，就是毒龙也不敢在水底存身。从十里路外仰望着他的浓烟上升，像烧着漫天大火，使你感到热血沸腾。其实凉气逼来，你会觉得周身寒冷。他呻吟着，震荡着，发出十万万匹马力，摇动了地壳，冲散了天上的乌云。啊，黄河，河中之王，它是一匹疯狂的猛兽，发起怒来，赛过千万条毒蟒。他要作浪兴波，冲破人间的堤防，于是黄河两岸遭到可怕的灾殃。他吞噬了两岸的人民，削平了数百里外的村庄，使千百万同胞扶老携幼流亡他乡，挣扎在饥饿线上，死亡线上。如今两岸的人民又受到了空前的灾难，东方的海盗在亚洲的原野生长着杀人的毒焰，于是饥饿和死亡像黑热病一样在黄河两岸传染。哦，黄河，你抚育着我们民族的成长，你亲眼看见这五千年来的古国遭受了多少灾难。自古以来，在黄河边上展开了无数血战，让累累白骨堆满你的河身，殷殷鲜血染红你的河面，但你从没有看见敌人的残暴如同今天这般，也从没有看见皇帝的子孙像今天这样开始了全国动员。在黄河两岸，游击兵团、野战兵团星罗棋布，散布在敌人后面，在万山丛中，在青纱帐里展开了英勇的血战。啊，黄河，你记载着我们民族的年代，古往今来在你身边兴起了多少英雄豪杰，但是你从不曾看见四万万同胞像今天这样团结得如钢似铁，千百万民族英雄像今天这样为了保卫祖国洒尽他们的热血，英勇的故事像黄河怒涛山岳般的壮烈。啊，黄河，你可曾听见在你的身旁响彻了胜利的凯歌？你可曾看见祖国的铁军在敌人后面布下了地网天罗？他们把守着黄河两岸，不让敌人渡过，他们要把疯狂的敌人埋葬在滚滚的黄河。啊，黄河，你奔流着，怒吼着，替法西斯的恶魔唱着灭亡的葬歌，你怒吼着，叫嚣着，
向着祖国的原野，响应我们伟大民族的胜利的凯歌，向着祖国的原野，响应我们伟大民族的胜利的凯歌。我们是黄河的儿女，我们艰苦奋斗，一天天接近胜利，但是敌人一天不消灭，我们一天便不能安身。不信你听听河东民众痛苦的呻吟。
我们难道永远逃亡？你听听吧，这是黄河边上两个老乡的对唱。张老三，我问你，你的家乡在哪里？我的家在山西，过河还有300里。我问你，在家里种田还是做生意？拿锄头耕田地，种的高粱和小米。为什么到此地，家乡半年无消息？同心时莫提起，家破人亡无消息。张老三，莫伤悲，我的命运不如你。为什么王老七，你的家乡在何地？在东北做生意，家乡半年无消息。这么说，我和你都是有家不能回。仇和恨在心底，恩恨如同黄河水，黄河连兵出击，咱们一同打回去，为国家当兵去，太行山上打油去，从今后我和你一同拉回老家去，一同拉回老家去。仇和恨在心底，恨恨如同黄河水，黄河连兵出击，咱们一同打回去，为国家当兵去，太行山上打油去，从今后我和你一同拉回老家去。是的，朋友，我们要打回老家去，老家已经太不成话了。谁没有妻子儿女？谁愿意遭受敌人的蹂躏？有良心的中国人，你听听，一个妇人悲惨的歌声。
但是中华民族的儿女呀、啊、谁愿像猪羊一般任人宰割，我们要抱定必胜的决心，保卫黄河，保卫华北，保卫全中国。黄河在走，黄河在走，听啊，珠江在怒吼，扬子江在怒吼啊，黄河掀起你的怒涛，发出你的狂叫，向着全中国被压迫的人民，向着全世界被压迫的人民发出你战斗的警号吧。Yeah.
想我们也要考虑到男低音的感受，因为其他人都唱过这个主题，就男低音没唱到，真的没有，他们就唱了一句风在龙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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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们要让他们把这一段 solo 也就在这个旋律把它展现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这个简单嘛，就一起来啊，好，准备，就是你们也啊，你们也没有。我们有说他们有，你们有啊？我们有，没有，好，准备啊！前奏可以来一点吗？随便你啊，一、二、一，进。风在吼，马在叫。黄河在咆哮，黄河在咆哮，歌声和欢笑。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这样。好，哎，气势出来了。对。那么它有，它有下面的东西。对。那你们就飘在上面。有一件事啊，就是不要。风在吼，马在叫，太连了。风在吼。马在海叫，在海边在叫，风在海吼，马在海叫，黄河在咆哮，永远是双数的小调。黄河在咆哮，梆梆梆梆梆，黄河在咆哮，这个咆哮两个字特别多啊！准备，一、二、一，去！风在吼，马在叫，黄河在咆哮，黄河在咆哮，河山高万丈高，河河北高六百，万山重重。抗日雄真不少，金山张力六七千万陈一涛。你唱着唱着就力道就没有了。你们也感觉到了吗？他一开始风在后，然后开始河东河东河东。